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一个村里卖了一台柜机，马上去安装。这个村其实也不偏呀，他妈的，连水泥路都没有。马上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安装啊。看我们这胡师傅怀孕3个月，你看农村多好，这油桃树都压倒了，都没人吃，烂掉了。看得我和胡师傅是口水直流啊！看这乡村小路，胡师傅正在欣赏着美景，然后做着管子的头子。胡师傅感想如何 ？Number one, number six。什么 six？ 还4个？six？ 这个风景多好，农村安静。空调装在那个角落里，空气不错。在这里站着嘞，马上我出去打孔。现在我到了后面，准备马上开始打墙洞，但是我发现这个里边有个鸡窝嘛，不知道有没有蛋呢？你看，这个鸡窝里边有个鸡窝，好像有蛋。马上在这个地方开个洞。好。胡师傅在里边做管子，我马上自己求个洞，但是我对求洞不感兴趣，我就看那个小窝，但是想去，胡师傅搞好了没有？大家这个洞打得还行吧？不算多么完美，80分应该有的啊。什么还行啊？小哥打的肯定是 beautiful 啊。哎呀，谦虚点好不好？又叫我谦虚一点，我是那谦虚的人吗？看胡师傅接管，身手多么的矫健，虽然在生活当中，胡师傅是个200斤的小胖子，但是实际操作起来只有80斤。带劲！胡师傅最喜欢擦一下子，也不知道他擦啥。好了，给他。胡师傅来了。胡师傅一来，刚才已经来过一趟。跟小哥一样，逮着那个鸡窝就一直看，也不知道他看个啥。胡师傅，你心动吗？机会啥？心动不如行动，知道吧？别想错了啊！量好尺寸没？哎呦，叫你啥？什么时候捅那个王希的？那现在你说不定你就看电视还后头老天天拉稀。哦，对。胡师傅要接管接线了，等会儿把那个大的喷一下，看到了吗？一会儿，他妈就凉快了。把细管子接上去，粗管子喷一下，喷一下，等会儿把那个管子里的脏给它稍微喷一下。怪这劲儿挺大呀！这什么草啊？这个预留的这个尺寸没有上好。一手油不更好吗？划一下子。原装的还好。我操！胡师傅，我真能吹，我发现我这个怪。哎呀，这比原装的。蛮好的嘛。妈，这个网线没紧，叫的嘞。人家老说真的是。胡师傅正在排空气啊。好了吧？可以了，把它紧紧。牛逼晃晃的。怎么着？你还没加呢？等一会儿开机的时候加。这吃什么宵夜了？胡师傅讲
农村吃饭早，怪吹得满入神的。大家听到一看，人家都7点了，我那个吹过头了，那个吹打的了，讲的这头头是道，结果一看时间都7点了，我7点了，人家还不吃饭还得了，饿死了。刚才天没黑，亮腾腾的，胡师傅讲人家农村人吃饭早。人家一看时间都7点了，还不吃饭，哪能行呢？我来进来插电开机。你看胡师傅从大白天都干到现在晚上了，天都黑了，饭还没吃，在这饿着肚子在这加氟利昂呢。啊？发个垫子吃有。到时候买个垫子呗。现在柜机正在加这个氟利昂，这瓶子里边不多了，但是这一台够了。现在柜机正在加氟，加到几公斤？今天几个压力啊？3.5个压力啊。哦，今天柜机的话，温度加到3.5个压力就行了。这是一台扬子的，我们自己卖的，全部检查了一遍零件。全部一切 OK。今天天气比较晚了，估计这个鸡蛋搂不起来了，不搂了，天黑了。这天黑要是被人逮着的话，这完蛋了，不能拿。我们还是收拾行李回家吧。空调终于装好，到家了。本来准备抓人家鸡蛋的。这天太黑了，不能抓，不能开灯抓，太危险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，留下你的评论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